OK，说到这边呢，我会给你看看我们的一个 POS system。OK，这个就是我们的 POS system 啦。这样，这是 for only for F&B 的。然后你可以看看这边呢，我们会 log in 你的一个 ID。所以这个 ID 呢，它是 for 每个老板、然后 manager、员工，他们都有各自的一个 ID 的。所以这边是叫做 open counter。open counter 的话，通常我们会点这边选择 open counter 这个位置，就是你可以放你的 petty cash 啊。比如说，我要放300块。confirm open counter，OK，所以这边就是你的 table，当然 table 去 address，可能你还要再分，它有分，这是 all 的啦，可能你有 other bill，OK，可能你是有 for take away 的 table，还是你有分楼上楼下的 table，我们都是可以分类出来的。这样进到去了，我们会选择它的 pax number，当然这个看你有没有需要到，你没有需要到，你也可以关。这个 pax number 就是说有多少个人坐在你的桌子那边，可能讲有3个人吃，OK，像你这个啦。你可以看得到里面的这个就是你的 order，当然你可以手动输入 code W01、W02，选择你的 item，还是你点击也是可以的。你可以看得到后面方是你的图片哦，它的 face interface 其实是很漂亮的啦。然后我们这边有一个是好像一个 box 这样子，这个 box 是什么意思呢？比如说，OK，我会有分多少 set。我有9 set，就是说我今天我可能只是会卖9 set 这一个 item 罢了。这样 after 9 set 了过后呢，这个就不能卖了的，就会卖光了的。OK，当然这是 unlimited，就是没有限制，就是你一直卖。因为有时可能我这个是 only special for 今天，只是会卖100 set，100 set 卖完就没有了，以此类推啦。OK，你可以选择点击它，然后选择水的，水的一样，我们也可以去选择冷的、热的，可能我要热的，OK，然后我要什么 remark，我要多少杯？2杯，我要一个是 less sugar，还有一个 less milk，OK，它就 remark 在这边。这样当然 black paper chicken chop 这种，如果你要 remark 的话，你可以点击这个。到时我们的电脑全部是 touch screen 的，你可以选择啊，我可能我要 add 一个 chili sauce，add mayo，还有我要 add 一个薯条。这样这个是 new custom add on，比如说你可以自己在那边手填，可能是add。veggie，OK，我这边放1块钱，and add，它就会再 add 一个 add veggie 了的。这是你可以手填，然后你也可以去加价格。OK，take away 的话，我们可以有一个是 without charge，就是没有 charge 的咯。如果你有的话，我们可以加多一个 column 是有 charge 的，take away rich box 之类的，就是加多个50 cent 之类咯。这样子选择它按 save。OK，在这边呢，我们就会去按 send，就是你会 send kitchen。OK，这样你可以看得到，这个就是 Send Kitchen 了的。所以 Send Kitchen 的话，比如说，如果这个 item 它没有 send 到，OK，你的 Kitchen 没有抽到，你可以 Highlight 它，按多一次 Send，它就只是会 Resend 这个你 Highlight 的 item，这样子咯。OK，所以我们也有分 White、Print。OK，比如说我可以按这个，我要 White 掉它。Reason OK，你可以不用写，我要 Return 你。像这个 return stock 就是说，你可能因为你 return 的时候，你可能你的 stock 要加回，可能是 return 汽水，它不是汽水了，还要的是啤酒，这样你的 stock 就要加回一个汽水嘛。这样这个就是看你有没有需要 return，但是因为是吃的是不需要，我们没有算 stock，所以我们是不需要 return，我们就按 confirm 就可以了。OK，然后当然我们还有 discount 的话，我们可以把 item 还是把 whole bill。OK，比如说我要把 item 的话。OK，我可以 highlight 一个 item，我就去按 discount，这个是把 item discount。如果我没有 highlight 的话，我就是 whole bill 整张单 discount 的。OK，这样我也可以选 amount，我也可以选 percentage。所以我要给 10% discount for whole bill 整张单。OK，还有 discount 了的，全部会 discount 了的。OK，所以都得 discount 个5块钱之类咯。然后的话 move 的话就是换 table，可能我要换去 table 4。OK，我就会换去 table 4了的，move to table die in for promotion。promotion 的话呢，比如说可能这个是 for special for Chinese New Year，全部会再扣一个18%这样子。啊，我们这边也会去做这个 promotion 的，所以到时你可以去选择 promotion 哦。customer 的话，他可以 scan QR code，还是说他输入他电话号码？比如说386-3781，我输入我的电话号码，OK，我就会选择这个 member。所以这个 member 的话，他可以 get point，either 还可以去。discount，因为可能你们每个 member 都有一个 discount 的，你们可以做一个 member discount 的功能哦。然后这个是 combo set，combo 的话，比如说我可以去选择这个 combo set，
OK 水的 OK 我要水的话 less meal food 的话，我可以去选择什么 food，可能我一个 black pepper chicken chop，我再 add 一个 mayo，都可以的。OK 好了过后你就直接按 send，然后或者是可以直接按 check out，check out 的话我要 send to kitchen 多少钱？像我们这边呢，你可以用 Boost Credit Card、Food Pay、Cash 等等之类的，Fave Pay 也有别的选择。Grab Pay 啊，Maybank QR 等等之类，它选购，我们会 integrate with 这些 e-wallet company，到时你们会有一个手持机，你们只是去 scan 他们的 QR code，我 system 就会自动去 detect 他们那个钱有没有进到你的 bank account 的，OK？所以比如说我按 Fave Pay 给钱，OK，就直接 pay 咯。OK，如果你要 receipt，你就按 print receipt，不要的话你就按 new sales 就可以了。就很 basic 简单的一个功能，所以我们这边还有一个是 open drawer，open drawer 就是 cash in out。OK，比如说OK，sorry 啊，1129，OK，所以我没有分 in 跟 out，out 的话就是拿钱出来给你的 supplier，还是一些 reason，可能我是写 out 90块。OK，我这是写 supplier，我要 out 的，拿钱出来的。所、so, 以我的那个 report 那边就会写我拿钱出来了，OK。当然，如果我有放钱进去，它也会 display 响你拿钱进去了的。然后我们不单只是可以打 in，我们也是有 QR code，我们也是有 delivery。delivery 的话就是说，当你的 customer 经过你的 QR code 有 take order 了过后，我们会有自己的一个 Grab driver 过来跟你拿食物，再送到去他们的那一个地址那边的。所以我们是有包，我们会有 integrate with third party 的 driver，就是 Grab。说、so, 到时，如果你有 order 是否他们去 order 你的那个电脑的话，他们 scan 你的 QR code order 的话，我们会有 driver 去你的店拿食物，再送去他们家那边的。OK，我们也是有 QR ordering，就是说 scan 了 QR，然后你的 system 这边就会自动去拿到他们的 order 了的。他们也可以提早，可能我提早3天 order 我的食物，到时食物一到的话，它会在这个 QR 这边显示。你现在有个 order 是3天前的 order，然后你就可以去准备它的 order 了的，OK？当然，我们还有一些很多的 menu 啊，你可以去调整的，然后你可以去加 remark 的，OK？所、so, 以这种功能的话inventory 我们也是有进 stock 啊，买货啊等等之类的，report 的我们也是有各种 report，是 depend 看你本身你要看什么 report，daily sales、hourly sales、category sales、product sales 等等之类的，我们都会有的。OK，discount 有 discount 多少钱？Rover 现在目前有多少钱？拿了钱出来给谁？OK，close out 啊，这样子等等之类的 report，我们也可以 export 去 PDF file，还是Excel 也是可以的。OK，当然 setting 的话，我们也是可以帮你做 setting，我们也是可以做 dual screen 的 setting，就是前后 screen 也可以。Face ID 的话，就是说如果你是用 iPad order 的话，它是可以用 Face ID 去做一个check in 啊，就是去打卡之类的。OK，你员工打卡咯，就是员工 punch in out 这样子。OK，receipt 啊，payment 等等，我们也是可以做得到。这样 back end 的功能呢？back end 我们也是可以给 multi outlet 一起用的，使用的。OK，比如说我这边如果有多个分行的话，你可以多个分行使用。menu 的话，我们也是可以去分不同的 menu。比如说有一个是 only，因为我刚刚有说有 Grab driver 嘛，你可以有一个 menu 是专 for Grab 的，一个 menu 是专 for dine in 的，一个 menu 是专 for take away 的，我们也可以去分好来。可以 marketing 的东西，他 marketing 啊，做 promotion 啊，voucher 啊之类的，全部你都是可以做的。这样当然详细的话因为时间不够的关系，所以我会在有机会的话，我们会 online 做一个 demo 给你看看我们的一些关于 back end 的后台的功能。如果有什么不明白的话，你也可以随时 call 我的。OK，这样我这个小小的 video demo 就到此为止啦，谢谢。